仙灵两界积怨已久，彼此多猜忌。联姻是最快也是最方便建立两界信任的方式，所以天君不会取消婚约，是不愿也是不想。而能取消婚约的神君，何不放我一马？好啊，沈璃啊，你明明与我有婚约，还与他人有私情，我要退婚。神君，哎，你听到了吧？神君，他刚才说莫凡是他的人，这还没成亲呢就有人了，哪能娶啊？你要帮我作证啊！我告诉黄爷爷，我要退婚。芙蓉君，你快醒醒，有急事！芙蓉君，神君，神君，行止神君，怎么了？神君，芙蓉君不在，我没办法才来找你的。我叫王爷，王爷他不太好。神君约莫是不知道吧？你这些举动在我眼里，就像是一个吃了醋的凡人，在想尽办法证明些什么。怎么，神君可是看上沈璃了？你呀，真是片刻不得消停。物已非，人已非。于我而言，不过是前不久才发生的事情。那些我所拥有的记忆，但于这世间而言，却好似连痕迹也没有了。你现在是神，行止。沈璃，自始至终，行云行止，都只是我一个人。不是的，对我来说不一样。放心吧，我不会让你掉水里的。嗯，我也没那么怕水。没事吧？怎么突然起这么大浪了？没事。就是因为你们这些灵界之人野蛮横行，居心叵测，一直图谋不轨。你少说两句。此次请了我们，不知要做什么，下次是不是就要去仙界抓人了？你们这些灵界的家伙，没一个好东西，你们的灵尊更是这样。再敢放肆一句，我碧苍王必让你失手婚嫁。沈璃，此人满嘴喷粪，辱我君王，还诬陷我灵界未行之事，不废了你，难消我心头之怒。不愧是碧苍王啊，陷害我灵族，有何居心？陷害？这可算不得陷害。复生，复生，你就不会像别人那般占颜值，会柔弱，因为你太强了。你不会躲在别人背后，你总是习惯单枪匹马去战斗，去守护，去承担伤痛，去背负家国和天下。就是这样的你，一旦脆弱起来，就奇怪的让人心疼。你不要走我前面了。
怎么了？因为看见了你，我就再也看不见别的色彩了。灵尊，芙蓉君已寻回，沈璃特来复命。不知碧苍王为何与神君同行？不过是同归，有甚奇怪？而今碧苍王已是我王帝既定之妻，如此还与神君同行，恐怕不妥了。